午安，现在时间是1:25，我来到了山上人家森林农场。现在我要从最高处的停车场一路走下去。现在的山上人家是富士樱跟吉野樱盛开。那沿途我会拍摄粉红色的樱花隧道，这边都是樱花。然后我的右手方都是柳杉，笔直的柳杉。森林浴，下方有小木屋。那现在的状况是云雾缭绕的，下方有小木屋。停车场的樱花就盛开得很漂亮，超美。然后这边有公厕，有看到穿雨衣的3828上面。司马库斯樱花隧道。哇，下面好美啊！我们看看下方，云雾缭绕的。哇，水，真是漂亮。好，第一段先录到这里，以上。